田野风光。现代人生活在繁忙的都市里，很少有机会可以远离尘嚣，到乡下走一回，享受田野风光，感受徐徐微风吹动绿草树林的景致。这一片村耕前的水田注了水，家屋的倒影就在水田中，满天漂亮的云彩也映在水田里。当您走在乡村的路上，清新的空气，田野的香气，这大自然的美景透过了画笔，让人陶醉其中。